Om Shanti， 2015年3月4号，提要：甜蜜的孩子们，你们是爸爸的孩子，是主人。你们没有投靠这位父亲，孩子是从不会投靠他的父亲的。提问：你们应不断地琢磨哪一个方面，这样玛雅就不会扰乱你了呢？回答：你已经来到父亲这儿，尽管他是非实体的，但他是我们的爸爸，我们的老师，也是我们的 Sadguru 至尊导师。是非实体的爸爸，他在教我们这些非实体的灵魂们。如果你不断地琢磨这个方面，那你的快乐度就会保持得很高，而且玛雅也就不会扰乱你了。 Om Shanti。 这位 Trimurti 父亲跟孩子们解释说，他是 Trimurti 父亲。 Trimurti 就是精气区域的三尊神 Brahma、 Vishnu 和 Shankar。 这三尊神的创造者是所有灵魂们的父亲，因为只有那位父亲才是至高无上的。你们孩子们的心智当中记着，你们是他的孩子，正如父亲住在那至尊的住所，所以你们灵魂们也同样住在那个地方。爸爸也已经解释过了，说这是戏剧，无论在戏剧当中发生什么，都只会发生一次。爸爸也只会来一次来教我们。你们并未投靠。那些词诸如我已经投靠了您，这样的话是属于膜拜的道路。难道小孩子要投靠他的父亲吗？孩子们都是主人。你们孩子们并未投靠父亲，父亲已经使你们属于了他，而孩子们也已经使得这位父亲属于了他们。你们孩子们向父亲呼唤道：哦，爸爸，来啊，来带我们回我们的家吧，也就是给我们王国吧。一个家是安宁之地，另一个家是快乐之地。快乐之地是父亲的财产，而痛苦之地是 Ravan 的财产。当人们为五大罪恶所困的时候，就只有痛苦。现在你们孩子们知道了，你们已经来到了爸爸这儿，尽管他是非实体的，但是他是父亲，是老师。教我们非实体灵魂的那一位也是非实体的，他是灵魂们的父亲。如果你不断地琢磨这个方面，那你的快乐度会上升。只是在你忘记了这一点的时候，玛雅才会扰乱你。而当你和爸爸坐在一起的时候，你会记着父亲，记着财产，目的和目标就在心智中。你必须要记着 Shiv 爸爸，要记着 Krishna 非常的容易，但是要记住 Shiv 爸爸需要做努力。你必须要把自己视作灵魂，并记着父亲。如果那要是 Krishna 的话，人们就会立刻的把自己献祭给他，尤其是那些极其想要生一个像 Krishna 一样的孩子，或者是嫁一个像 Krishna 一样的丈夫的母亲们。爸爸现在说，我已经来了，你将会得到一个像 Krishna 一样的孩子，或者是嫁一个像 Krishna 一样的丈夫。
也就是说，你将会寻找到某个像他一样的人，正直、善良，充满所有的美德，十六天度的完满。在天堂，也就是在 Krishna 之地，只有快乐。你们孩子们知道，你们现在正在这儿学习，以便去到那 Krishna 之地。每个人都记着天堂。当有人死了后，人们就说他已经成了天堂的居民了。所以说，他们应该很高兴才是，他们应该鼓掌喝彩，那个人离开了地狱去了天堂了，那非常的好。当某个人说谁谁谁已经成了天堂的居民了，那要问问他，那个人是从哪儿去的天堂呢？他当然一定是离开了地狱，从地狱去的天堂。所以说，这是极其快乐的事情，你应该请每个人并发偷利。但是，这是理解的事情。他们不会说，他已经去了天堂了，要待二十一世。他们只是说，他去了天堂了。阿恰，那么你为什么要把那个灵魂再邀请回到这儿呢？为什么要喂给他地狱里的吃的呢？你不应该再把他叫回地狱来。爸爸坐在这儿，解释的所有这些事情都是知识的方面。你们呼唤爸爸来纯化你们，所以这些不纯洁的身体当然必须要摧毁。当每个人都死了后，那谁还会为其他人哭泣呢？现在你们知道了，你们就要离开自己的身体回家了。现在你们正在练习如何离开自己的身体。还有谁在做这样的努力呢？你们孩子们拥有这个知识，知道这是你旧的身体。爸爸说，我租借了一只旧鞋子。这个载体在戏剧当中已经成为了工具，这一点不可能改变。五千年之后，你们将会再一次的看到。现在你们已经明白了这场戏的意义。除了父亲，没有人有能力给你们解释所有这些事情。这个帕沙拉非常的奇妙，甚至连老年人都说，我们要去神的帕沙拉去学习，以便成为男神人和女神人。上了年纪的妇女是从来不会到学校里边学习的。如果有谁问你，你要去哪儿？那告诉他，我们要去神的大学里学习，在那儿学习黄道瑜伽。告诉他们这样的话，他们会感到极其的惊讶。甚至连老年人都说，他们要上神的婆沙拉去学习。这儿的奇迹就是，我们来和神一起学习，其他任何人都不可能这么说。然后他们会问，那非实体的神从哪里来呢？他们认为神超越名字，超越形象。而现在你们是在理解明白了这些事情的前提下讲话，而且你们也知道了每个偶像的职业。你心智当中很坚定的一点就是，这位至高无上的是 Shiv 爸爸，我们是他的孩子们。阿恰，你们不只是为了说说而已才说 Brahma、Vishnu、Shankar 是精细区的居民，而是你心中知道创建正在如何的通过 Brahma 来完成。除了你们，没有人能够告诉任何人这个生平简介。他们连自己的生平简介都不知道，
所以他们怎么能够给你讲述其他人的生平简介呢？现在你们知道了一切。这位父亲说，我给你们孩子们解释我所有知道的东西，除了父亲，没有人能够给予这个王国。 Lakshmi 和 Narayan 当初并不是通过战争获得的王国，在那儿没有战争，倒是现在人们在这儿不断地经常打仗，这儿有那么多人。应该进入你们心中的是，你们正在通过达达获得父亲的遗产。爸爸说，总是不断地只记着我，他并没有说你们也一定要记着他进入的那个人，没有，他说总是不断地只记着我。那些 sannyasis 赠送有其签名的照片，那你怎么给 Shiv 爸爸拍张照片呢？你怎么可能在一个点上面写上一个名字呢？如果你在这个点上边写上 Shiv 爸爸这个名字的话，那上边的这个名字会比较大。这些事情必须要理解，所以孩子们，你们应该感到非常的快乐。快乐的是 Shiv 爸爸正在教你们，是灵魂在学习，是灵魂携带那些 sanskar。爸爸现在正在用这些 sanskar 装满你们，他是父亲，也是老师、导师。你们应该交给其他人父亲交给你们的东西，记着这个世界周期，同时也激励其他人记着世界周期。他给你们孩子们他所拥有的那些美德。他说，我是知识的海洋，快乐的海洋，我也使你们变成这样。你们也应该给予每个人快乐，你们绝不要通过自己的思想、语言或者行为给任何人制造痛苦。把这些很甜蜜的事情讲给每个人听，那就是要记住 Shiv 爸爸，那么你所有的罪恶会得到赦免。你们必须要给予每个人这个消息，也就是爸爸已经来了，他们应该从他那儿获得这份遗产，要把这个消息给每一个人。最终这个的消息甚至将会印在报纸上。你们知道最后的时候每个人都会说，哦，神啊，您奇妙的游戏独一无二，只有您给我们带来拯救，您把我们从痛苦当中解救出来，并带我们去那安宁之地。这也是魔术。人们的魔术是很短暂的，而那一位却把你们从人变成神人，成为神人达21世。你们通过 Manmanapaf 这个魔术变成 Lakshmi 和 Narayan。所有这些名字诸如魔术师、珠宝商，全都是适用于 Shiv 爸爸，而不是适用于 Pram 爸爸的。你们所有的 Prama Kumar 和 Prama Kumari 正在学习，你们学习完然后教其他人。爸爸不会独自的教每一个人，他会同时教你们所有的孩子们，然后你们去教其他人。爸爸正在教黄道瑜伽，只有爸爸是创造者， Krishna 是创造物，你们是从创造者那儿获得遗产，而不是从创造物那儿。你们不会从 Krishna 那儿获得一份遗产。 Vishnu 的两个形象
是 Lakshmi 和 Narayan。 Lakshmi 和 Narayan 在孩童时代是 Radhe 和 Krishna， 要牢记住这些方面。如果那些上了年纪的男人们要是前行飞快的话，那么他们能够获得很高的地位，但是那些上了年纪的女人们依然还是有一些牵挂依恋的，他们会一直的陷在自己后代的关系网中，他们记得很多人。只有在打破心智的瑜伽方面，远离他们，并且只让自己心智的瑜伽和唯一的父亲相连，这方面才有努力的问题。你们必须要活着死去，一旦箭射中了心智就够了就行了，但是你们还是必须要不断的使用很多技巧。不应该是你甚至都不跟别人讲话，你可以待在家里，你可以跟每个人讲话，你可以和他们保持关系。爸爸说，慈善从家里开始。如果你跟他们都没有关系的话，那你怎么提升他们呢？你必须要履行两边的责任。有一些孩子问爸爸说，我该不该去参加婚礼呢？爸爸说，为什么不去呢？爸爸只是说，性欲是最大的敌人，你必须要征服它，然后你将征服世界。在今时代，那些神人们都是毫无罪恶的，后代都是通过瑜伽的力量产生的。爸爸说，要变得毫无罪恶，首先要坚定的是，你正在和 Shiv 爸爸一起学习， Shiv 爸爸正在给你们讲述84世的故事。这个世界周期会继续的旋转，首先神人到来，他们 Satopratan， 然后经历转世的过程当中变得 Pamopratan， 世界会变旧，变得不纯洁，然后灵魂也不纯洁了。现在属于这儿的任何东西里都没有能量。在今时代的那些鲜花和水果和这儿的那些鲜花和水果之间有着巨大的差别。那儿的东西从来不会发酸或者是到期。你们有那个地方的意象，你们心中渴望把那些花朵水果带到这儿来，但是当你回来后，那些东西就已经消失了。爸爸就通过给孩子们这些意象，使得孩子们很开心。灵性的父亲是教你们孩子们的那一位，是灵魂在学习而不是身体。灵魂有纯粹的骄傲，骄傲的是他正在从爸爸那儿赢得他的遗产，而且他也正在成为世界的主人。你们全都会去天堂，但是并非你们全都会被叫做 Lakshmi 或 Narayan， 是灵魂会获得遗产。除了父亲，没有人能够给你们这个知识。这是一所大学，小孩子、成年人以及老年人都在这儿学习。你们有没有见过这样一所大学呢？在那些大学里，人们学习只会变成律师或者是医生，而在这儿，你们通过学习会从人变成神人。你们知道，爸爸是你们的老师和至尊导师，而且他将会把你们带着和他一起回去，然后依照你的学习程度，你将会去到那快乐之地，在那儿认领你的身份。爸爸甚至都从没有见过你们的金时代。 Shiv 爸爸问，我有没有看见金时代呢？
金士旦只能通过身体才能看见，可是他没有他自己的身体，所以他怎么看得见呢？他在这儿跟你们孩子们讲话，他看到的整个世界是旧的，没有身体，他是不可能看见任何东西的。爸爸说，我进入这个不纯洁的世界，进入一个不纯洁的身体，来使你们变得纯洁。我甚至都看不见天堂，并不是说我可以秘密地通过某个人的身体看见天堂，不会的，甚至那都不在我的角色里。你们聆听这么多新的事情，新的事物，所以你们千万不要再让自己的心牵挂这个旧世界。爸爸说，你变得纯洁到多大的程度，那么你就会获得多高的地位。所有一切都是思念朝圣的比赛。人们在朝圣的时候往往会保持纯洁，但是他们一回到家里就又开始变得不纯洁了。你们孩子们应该感到极其的快乐，你们知道你们正在从无限的父亲那儿赢得你们无限的遗产天堂，所以你们一定要听从他的 Srimat， 必须要通过思念父亲变得 Satu Pratan。 在你们灵魂上面已经积累了63世的锈迹，必须要在这一世当中清除掉，没有其他的困难。你们必须要放弃饮毒药的渴望，甚至连想都不要想。爸爸说，你们那么多事以来，就是通过那些罪恶已经变得很不快乐了。爸爸非常怜悯那些 Kumari。 爸爸说，通过去电影院看电影，每个人现在都已经变得很坏了，是通过这么做，人们才走向了地狱。爸爸对某些孩子说，如果你看电影，那没有关系，但是其他很多孩子一看到你去看电影，他们也会开始去那儿的。这就是你一定不要去电影院的原因。这个人是 Bhagrat，幸运的载体，他是幸运的载体，在这场戏剧当中，为了租出他的身体，他已经成为了工具。你们明白到，爸爸进入这个人，这是侯赛因的马，他使得你们所有的孩子们变得美丽。爸爸本身很美，而且他已经得到了这个身体，他在戏剧中的角色就是这样的，必须要把那些现在已经变得丑陋的灵魂，使他们变成金时代的。那是父亲是全能权威呢，还是戏剧是全能权威呢？是戏剧。接下来，在戏剧当中，所有演员里，那谁又是全能权威呢？是 Shiv 爸爸，其次是 Ravan。 Rama 神的王国有半个周期， Ravan 魔的王国有半个周期。有些孩子反反复复地给爸爸写信，说他们忘了爸爸，他们很不开心，很不快乐。爸爸说，哦，可是我已经来了，来把你们变成世界的主人，你为什么还不快乐呢？你们必须要做努力，必须要变得纯洁。爸爸能不能就那样的给你点上一个 Tilak 呢？你必须要通过知识和瑜伽，使自己变得配得上给自己点上一个自我主权的 Tilak。 要不断地记着爸爸，
那么你将会变得值得给自己点上个 tilak。 你们心智当中记着的是 Shiv 爸爸是你们甜蜜的父亲、老师和 Sadguru， 他也在使我们变得非常的甜蜜。你们知道你们将肯定的回去 Krishna 之地。 Parat 每个5000年都一定会变成天堂，然后会变成地狱。人们以为对于那些富人们来说这就是天堂，而那些穷人们才在地狱里，但是并非如此。现在这是地狱。阿恰，给最甜蜜的、亲爱的、失散已久、现在又重新找到的孩子们，来自母亲、父亲、巴巴达达的爱、思念和早安。灵性的父亲对灵性的孩子们说 Namaste， 灵性的孩子对灵性的父亲说早安 Namaste。 修行的要点，第一，电影院是通往地狱的道路，因此你们千万不要看电影，必须要通过思念的朝圣变得纯洁，并获得很高的地位。不要让你的心在依恋牵挂这个旧世界。第二，不要通过自己的思想、语言或行为给任何人制造痛苦。必须要讲那些甜蜜的事情给每个人听，提醒每一个人思念的父亲。你必须要让自己心智的瑜伽只和那唯一的父亲连在一起。祝福，希望你有一颗完全充满信心的心智，把任何可怕的问题都平息下来。希望你有一颗完全充满信心的心智，把任何可怕的问题都平息下来。下面解释，正如你对父亲有信心，同样的，你也要对自己、对戏剧有完全的信心。如果你开始想自己身上的弱点的时候，那么那些弱点的三四杆就会形成。因此，不要让那些弱点的细菌侵入你。除此之外，无论你看到戏剧当中什么场景，哪怕是很动荡的场景，你都要从中体验到益处。尽管气氛令人颤抖，而且问题极其可怕，但是如果你总是因为有一颗充满信心的心智而获得胜利的话，那么那些可怕的问题都会变得平息下来。口号，那些热爱父亲、喜欢做服务的孩子们会自动地得到家庭的爱。 Om Shanti。